上个视频说到了我在法国滑雪的时候被人撞骨折了的事儿，那这个视频就来讲一讲受伤之后怎么走保险。我的保险是出国之前在国内买的全球意外险，其实我特地有挑选这个带有滑雪意外的这么一个保险，所以我受伤了之后，我就很快的联系了我保险公司，看看怎么赔保。他们就说你先垫付，然后后续一切的这个费用他们会报销，因为骨折是一个长期的事情，有出诊有复诊，然后还有愈合，所以要最后统一的时候进行这个医疗报销。他们也是一直跟我通过邮件进行沟通，回复还蛮快的。但这个视频其实我想说一下关于医疗转运的事儿，就是因为我现在受伤了，所以我没法在法国继续我的行程了，然后我就需要回国。其实肋骨骨折在骨折里算是最轻的骨折之一了，我个人是觉得它不是特别会影响我的生活，而且医生给我开的基本上都是止痛药。我按着止痛药吃了2天之后，其实我感觉就已经不是很疼了，差不多1个星期，我基本上感觉就不需要吃止痛药了，真的不是很严重。就医生甚至都说了，你还可以继续滑雪，只是要避免别人碰撞了，就是因为你毕竟骨折了嘛，如果再撞的话风险很大。但是我没法拎东西，就是我没法负重，我不知道是为什么，但是他就是拎不起，没劲儿。就是这边一拎就疼，我也不想再滑雪了，我还是想赶快回国的。我就问我的保险公司怎么处理。我之前以为医疗转运是你需要做手术从 A 地转运到 B 地，但其实就是你发生意外之后了，你有需求也是可以从你的那个地方直接回家的。所以我是符合他们医疗转运的这个条件的。那他们就说，如果我想申请这个医疗转运的话，还需要去医院开一个适宜飞行的证明，就让医生证明我是还能飞，他们就帮我飞，就这么个意思。我说行。我就又去医院复诊了，然后这回我就去雪场里的医院了，因为这个更近更快一点。之前没去是因为晚上关门了。雪场里面的急诊其实就跟中国最好的肛肠科在重庆是一样的，他们其实更快，因为雪场里每天真的发生无数的事故，他们就是最有经验的那批人。这个时候没有10分钟吧，我就已经躺在那个 X 光的床上了，医生就已经在看我的骨头了，所以就是非常的快。如果大家发生意外了，雪场里就直接就处理了，还是别去这个城市里的医院了，真的很慢。然后医生看到我的骨折情况了，就说确实是真骨折了，然后就给我开了一个无法继续滑雪的证明，这样我就可以去申请赔保了。你看，真的很专业吧？就是国外这个保险真的是很完善，他们就知道自己要干什么，然后就帮我填了一下我的这个飞行表格，说我还可以飞，这样的话我就可以跟我的保险公司有个交代了。我就拿着这个适宜飞行表格和诊断报告邮件给了我的这个保险公司，他们就很快的就帮我去联系了我从雪场到日内瓦机场的用车服务，然后从日内瓦机场直飞回北京的商务舱，然后从北京机场到我家的接机，就是全部都安排好了。飞机当天7点钟的时候呢，这个司机就已经到我的法国的这个度假的地址楼下了，然后把我2个小时开车到了日内瓦机场。然后到日内瓦机场之后呢，他们也帮我申请了无障碍服务，这样的话就是包括托运啊，然后在机场里面都会有一个专门的人帮着我一块儿去安排我的这个机场里事儿我单独再跟你们说吧，这个特别神奇，就是完全是一个新奇的体验，我觉得比商务舱要牛逼多。就是我觉得是一个超 VIP 的待遇，但是确实是非常人性化非常完善的一个新奇的体验。然后我们单独出一个视频说，然后我就坐这个商务舱飞回国了，然后到国内之后就回家了，一路之后非常的畅快，甚至我的肋骨也不是很疼，我就感觉有点直呢就是如果用一根肋骨换这个体验的话，还是不要了。你们看看是很好的。